你好，你要的那个音效 IC 我已经帮你做好了哈。那这个就是我声音已经烧入在这里面了。那这边我帮你红色这两条线哈，接这个插孔这个哦，我接一个按键哦，按键让你可以先测试啊。好，这个按键你如果要从你那边自己送讯号给它去触发的话，你就要送到 A 哦。我这里红线接的按键哈。这边我把它拿这样好了。右边这4排，右边这就是最右边这四个孔，我在程式里面把它设定为输出 pin 啊，好，它输出通通是 high， 所以然后 A 这边就是我按键按下去的时候，就这个按键按下去的时候，就代表这个 high 右边这个 high 会输入到 A， 这里要标示 A 跟 C，A 这一排通通是输入 pin 这输入 pin 我只有做 A 第一只脚这个 A 当做是输入 pin， 所以你的输入讯号就要送一个 high pulse， 就是 high 的一个讯号比如说你要送，反正它是抓 trigger， 它是抓那个 edge trigger 的，就是由0变1的时候它会触发的因为我现在没有我现在是用按键的嘛，所以我直接就是把它就是讯号是从这边这个输出角这边所以你要另外去控制它的时候，你就要把这个线右边这一条剪掉，然后直接是从左边这一条去送入讯号，这样你懂我意思吧？它就是你可以把它想象说，右边这个孔是正极这个左边这个孔是输入讯号我现在压下去，它就是跟正极相接，它就是去被触发然后这个电源我已经帮你接，我现在是用我自己要测试嘛，所以我是用电池。你说你的锂电池是 3.7 伏左右嘛我这个用2颗那个4号电池，大概就3点多伏，3伏左右代表说我3伏也可以触发，我3伏可以触发7伏就一定没有问题的。其实我刚刚也有试过5伏都没问题那白色这2条线呢就接喇叭我刚刚在电话里面有跟你讲过，你看这个底下这个底下一格一格的，一格就是1公分它直径大概就是4公分4公分8欧姆 0.5 瓦，这种 IC 它可以直接推8欧姆 0.5 瓦的假设你要推更大颗的那个更大颗的喇叭的话，你就要加那个功率放大器就是因为它这个 IC 能供应的能量有限所以它只能推这么小颗喇叭你要它推大功率的喇叭，你就要把那个声音经过功率放大电路把它放大再去推你要的那个大瓦数的喇叭我现在就是用这个试现在这边接线都没问题了嘛，这个是接按键然后你如果不要用按键的，你要由外部去输入讯号的话，你就是把这个剪掉，右边这个剪掉讯号从左边这一条输入进去这个线都有超过30公分了，你说你这个按键 input 的讯号要30公分，然后喇叭线白色的这2条是接喇叭，也是超过30公分然后我电源线也留给你，我记得应该也有30公分的你自己再去接电源就是它是3伏到 5.5 伏都可以电源我现在是用2颗4号电池，就等于大概3伏左右3点多伏了好，那我现在这个不知道，这种小玩具喇叭它就是功率比较小所以你如果要让它听起来清楚一点我现在摄影机当然不知道效果怎样我现在按你有一个类似音箱的这种装置让它有一个空间可以共鸣它声音会比较大你看 nice 有没有这样 nice我的耳机麦克风在这边因为我麦克风是用耳机麦克风所以不知道有没有收到音，应该是有了来我按然后我 debounce 帮你设32 millisecond 就是类似它的弹跳如果在每秒30次左右都还可以，大于就是弹跳那个次
次数要比30次还是小啊。你如果比30次还多的话，就等于是说它的速度越快嘛啊，所以反正我这个就是它的 debounce 的时间，我设定32 millisecond 哦，就是大概你讲的说每秒30次都还可以抓到哦。那这个你看，我意思讲说，你如果按得很快，它变成都哒哒哒哒哒这样。啊，最后一下才会听到 nice 啊，其他的都是听到哒哒哒哒哒的。nice， 哦，这样有听到吧 ？nice， nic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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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大概是这样，好 ，OK。